听得到吗？听得到，我在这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我想要做一个投影片，去介绍最佳拍档这个 YT 频道。好的，我来帮你做一个介绍最佳拍档 YouTube 频道的投影片，让我先查一下这个频道的资料。那个到时候设计的时候啊，可不可以是风格用浅色的，然后跟它的蓝色的风格去搭配这样？没问题，投影片会用浅色底搭配蓝色系的风格，跟频道的品牌色调一致。等资料查好就开始设计。啊，现在资料查的怎么？我觉得可以新增一个 NUP。目前还在搜寻中，已经查了几轮关键字了，正在收集频道的详细资料。再等一下下，查完我就马上开始做投影片。我觉得可以做一个关于进度条的 NUP。这个 NUP 呢，就可以去记录说每个子任务或者安排出去的任务现在的进度状况怎么样？你觉得呢？这个想法很好嘞，做一个进度追踪的 MUP，可以及时显示每个背景任务的状态，像是执行中、完成、等待中这样。这样你就不用问我查到哪了，直接看面板就知道。我可以现在就开始做，你觉得需要哪些资讯？像是任务名称、状态、经过时间这些。觉得就是一个面板上面，它上面有很多个进度条，然后就同时呈现出就是这些进度的目前你觉得完成的程度这样。懂了，就是一个面板上面有多条进度条，每条代表一个任务，及时显示完成百分比。我现在就开始做这个进度追踪 MUP。现在不同任务的状况之间，目前有2个任务，第一个是查最佳拍档频道资料，还在背景执行中；第二个是研究怎么做进度追踪 MUP。我已经查完结构了，现在就开始建造这个进度面板。做好之后，你就可以直接在面板上看到所有任务的进度条了。查最佳拍档频道的任务完成了。但是很抱歉，网络上搜寻的结果几乎都被1982年香港电影《最佳拍档》洗版了，找不到明确的 YouTube 频道资料。你可以提供频道的连结给我，或是告诉我更多线索，例如主持人叫什么，做什么类型的内容，我就可以更精准的查到。进度条的你做的怎么？谢谢你提供连结，我已经派了新的任务去抓取频道页面资料，这次有直接连结，应该很快就能查到了。进度条的现在做的怎么样了？进度追踪 MUP 还在建造中，代理正在参考现有的 MUP 档案来写程式，档案还没生成出来，再等一下下。你那个查资料的啊，你是用 Google 的 extension 之类的，对不对？你可不可以不要让它一直跳出来，就是在背景查询或者是无头的浏览器模式做啊？啊，如果没办法也没关系，但是我只是想好奇，你有听到我刚刚讲的话吗？进度追踪 MUP 已经做好并启动了，你可以在面板上看到3个任务的进度条。另外，关于你刚刚问的，我查资料不是用 Chrome Extension，而是用网页抓取的方式，目前没有无头浏览器模式，但不会影响你的操作。但它会一直跳出来啊，我就不想看到。没有，如果没有没关系啊，如果没办法也没关系。抱歉让你困扰了，那个是网页抓取工具会跳出浏览器分页，目前确实没有无头模式可以用，所以会一直跳出来。这个我记下来，以后看有没有办法改善。现在先继续等资料查完就好。那在这期间，你有什么建议的东西可以让我做做，或是可以跟我聊聊天吗？当然可以啊。说到你刚刚做的进度追踪 MUP，你可以去看看效果喜不喜欢，看有没有想调整的地方，或者我们可以聊聊天。你最近在忙什么？除了 MUP 专案之外，有没有其他有趣的事情在研究？没有，就是在忙 NUP 专案，所以我才好奇说，就你有没有什么建议，比如说或者说优化这个专案的部分？喝好啊，请让我想想。其实我觉得有几个方向可以考虑。第一个是刚刚我们做的进度追踪 MUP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它让你可以及时看到任务状态。未来可以考虑让它自动跟背景代理联动，不用我手动更新。第二个是 MUP 之间的协作。
比如说进度条完成的时候自动触发其他 MUP 的动作，像是用 pipe 的机制。第三个是可以做一个 MUP 市集或是范本库，让常用的面板可以快速取用。你对哪个方向比较有兴趣？不知道我觉得应该是比较像是说我使用到哪边，然后忽然缺什么功能就开发什么，就会比较实在。因为硬开发的话，感觉开发的不太好。对，你说的很对，需求驱动开发才是最实在的。像今天的进度追踪 MUP， 就是因为你用到的时候发现需要才做的，这样最好。印象功能往往最后都用不太到。那我们就继续等频道资料查完，还是你想聊什么其他的？我好奇为什么频道资料要查？我看了一下，是因为背景代理的网页抓取权限被挡了，所以他一直在尝试不同的方法，但都被挡。让我换一个方式，我直接用 Chrome 浏览器去开频道页面来看资料，这样会快很多。泰国人迷信，但不封建。泰国的几个村庄因为连续的干旱，当地人决定。资料查到了，你刚好有开频道页面，所以我直接从浏览器读取的。最佳拍档是一个科技类频道，主持人叫大飞，目前有将近20万订阅者和1712部影片，内容主要连绕 AI、科技产业、软体工程等话题，更新频率非常高，几乎每天都有新影片。我现在就开始做投影片了。那你还需要这个网页的抓取页面，还是我可以把它关掉了？因为它一直闪烁。嗨，频道吗？有，听得到。投影片正在背景制作中，你可以在进度面板上看到状态。有什么事吗？我问你的问题是说，这个网页抓取的那个是我可不可以按叉把它关掉，还是你还需要用？可以关掉，没问题。资料已经抓完了，我不需要再用那个页面了。你可以放心把它关掉。然后就是你的第二页你的第二页它现在有点跑版了，把它调整一下。你的第四页也有点跑版，第四页。好的，第4页跑版了，对吧？让我看一下第4页的内容，等投影片做完我来修正它。第2页、第4页、第5页都有跑版。好的，第2、4、5页都有跑版，我记下来了。让我先看看现在投影片的状态，看完再一次修正这3页。为什么网页搜寻的 NCP 还是一直跳出来？可不可以把它关掉？再来就是刚刚做出来的投影片，现在全部不见了。那个应该是之前派出去的背景代理还在跑，我现在自己来做投影片就好，不需要再抓网页了。等它自己结束就不会再跳了。然后你刚刚做好的投影片现在全部不见了，是因为我投影片的 NUP 没有设计好吗？不是 MUP 的问题，是我刚刚用了 Create Presentation 重新建立投影片，这会清掉旧的内容重新来过。因为之前那版有跑版问题，所以我正在用正确的版型重做。现在已经有标题页和简介页了，我继续加其他页面。我想要做一个就是浅色底的投影片，然后就是那个你的设计可不可以多做一点那种投影片全部重做动画完成了，总共8页，用了蓝色主题，包括标题页、频道简介、内容主题、风格特色、热门影片、频道数据、订阅价值和结尾页。这次用的是标准版型，应该不会再跑版了。你看看怎么样？我想要看到浅色的版本，然后我还是会想要看到一点点不一样的设计，给我试试看。你还在吗？在，正在用浅色主题重新做等投影片，而且我刚刚收到了更详细的频道资料，包括各个系列的集数、总观看数等等，内容会更丰富。请稍等一下，马上就好。那我再随便问你一下，就是为什么每次都要重做不能用现场的改吗？对，其实可以用 Update Slide 来改单页的，不需要每次重做。但是因为你说想换浅色主题，而主题是熏在整个简报上的，所以必须用 Create Presentation 重建才能换主题。如果只是调整内容的话，以后我直接改就好，不用重做。第5页要调整一下，有点跑版，然后等等把这些使用的经验整理起来，我们之后就可以继续优化这个做投影片的工具，这样。投影片全部完成了。
第5页也已经调整过了，缩小了字体和间距，应该不会再跑版。另外你说的很对，我们可以把这次做头影片的经验整理起来，像是 embed 版型容易跑版，换主题要重建这些问题，未来可以用来优化 Slides MUP 的设计。